别装睡了，来把药喝了。嗯，药能不能不喝？不能，月神医说了，得把这些药全部喝掉。你看，我已经全都好了。堂堂尹将军竟然怕喝药？这药的味道实在是太苦了。这药真好喝，我还要再喝。药这么好喝，我也要喝。哪儿都有你，我来为你喝好不好啊？啊，好了，把嘴伸过来啊！我带你去换药。